个年代，谁还会为一单赔钱的生意砸下几个亿？董明珠会前不久，格力发布了全新一代矿井专用空调，彻底解决了高温矿区无法制冷的问题。据说很多矿井地表气温不到10度，可地下却能高达60多度，有的地方热浪翻滚，工人衣服穿不住，机器干脆罢工。不过这次格力拿出的新品耗资巨大，工艺复杂，却只卖出去了20台。你没听错，20台。可董明珠怎么说的？我们听听她的原话：帮我们开发一个矿井用的专用空调，它的难度比较大，因为它在深井里面温度也特别高，但是我们的人就不想去研究这个，因为它的量也很少，一个矿井能要多少台呢？根本不合算。我说我能不能到矿井去看一看，究竟是什么样状态，需要我们一定要开发这个产品。他说你不能去，因为我们今后一是裸体上班。就这句话刺激了我，我说投再多的钱我们也要开发。那你是一个制造业，你所谓你的技术，你这些真正需要你帮助解决的地方你不解决，谈什么受尊重？所以当时我说不用去看了，也不用谈了，就是去开发。我们花了1点几个亿开发成功了，但是这个平煤才用多少台了？才20台。你告诉我，我们是不是一个亏本的事情？但是我觉得非常有价值。所以在格力的账本里，这一单赔了，可在董明珠的心里，这一战值了。他不是在做一笔生意，而是在为整个中国制造业争一口气。什么叫真正的技术？不是手机散热，也不是电饭锅加个语音，是矿井800米下的那一口凉风，是让裸体上班的矿工穿回衣服。这一点，董明珠就赢了很多某些说自己超越格力的同行。